22 아니 데 예시 짜숨 짜실라 23 24 25 딘데 아니 숨주 30 30 순지 소질라 31 31 순지 소니라 32 33 34 딘데 도야치 40 许句了 40 41 41 42 43 ngajula 50 ngajula 50 ngajula 51 51 52 53 jujula 60 61 62 dari mama tengura odere jujula 61 61 아니 dunchula jujula 61 62 63 64 두세 야 린데 도야다 드니 dunchula 70 70 dunchu dechila 71 72 73 o dunchu doyare ani jechula 80 jechu jachila 81 82 83 those doyare wa ani guchula 90 guchu kochila 91 92 ani jala jathambala 100 100 아니 자체 자똥라 1000 똥라 1000 1000 1000 라마다 1000 1000 네 지동아자라 1500 지동 니자라 1200 지동 숨자라 1300 100 100 100 200 300 400 500 500 600 700 700 실린디글로 야 쉬우야 파도다 700 라네 데 dunjalwa odus rin de shiwa chewda rin de shiwa chewre laso dadedo nankishira yujumare ani de jitong ajala 1500 ani tigula de chijila 10000 10000 ani chujula ani bumjila jida bumjila 1 lakh 1 lakh 1 lakh 我们10万的是吧？1 lakh 对，你자켓 중에 넘버 쪽에 자켓 다 테마니 버데 자켓 토네 아니 아주 중간에 니슈네 말로지는 간들로도 지다로자 아니 자켓 중에 데 아주 니슈 짜지라 가르쳤으나 21 22 23 뭐래되다 20 21 30 对了，懂不的21你不得22你是在你了22甚至通报了30甚至说记了31甚至记了40你丢过了是就写记了41 42 43都是认得吧？这个的，这样，认得。那俺记了50、51、52、53、54，等出去了60，这就是记了61、62、63，哦，等着去，安尼等去了70。等去得记了71、72、73、74，解决了
80，80，那解就解记了，81，82，83，你读是就认真去，你过去了，90，90，91，92，等你加汤巴了，100，100。你东堂巴拉1000，1000，你吉东阿加拉1500，1500，1500，你丢过了，丢好的，去了哦，你吃鸡了，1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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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不用记了，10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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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万是这个吃的，那可是不用记了的吃句的话，10万这个多10万，哦对的，吃了万这个多。哦，对的，那现在我们可以看写藏文的人数字看一下哦。那数字的时候呢，我们昨天说的是1到20个，那今天说从20到开始哦。我们说，这个是错字，那个是娘给过你，那个不是娘真部。第一个是，等一下啊，这个没办法，我已经改好了。娘给过你下就秀，你秀杂技，你秀杂技是21是你秀杂技，21是你秀杂技，然后呢22是你秀杂你，或者是杂你说也可以，年你说也可以，杂你杂孙杂西杂啊，或者是你秀杂技，你秀杂你，你秀杂孙，你秀杂西，这样子这样子这样子。或者是呢，扎鸡、扎泥、扎松、扎西、扎啊也可以。那碾鸡、碾泥、碾松、碾西、碾啊，这样说也可以。数字算的时候是这样子，但是我们回答的时候，比如说你几岁呢？我是25岁的话，你不可以说年啊，就不知道的，一定要说你去脏啊。对，这样子一个数字说的时候呢，全部一起说比较好。你去张啊，我是25岁，你去张啊赢，那不可以说年啊、张啊，直接说的话就听不到。对，那我们那个21到30年的时候呢，就是这样子可以，年你、年孙、年西、年啊，或者是扎鸡、扎你、扎孙、扎西、张啊，这样说对，这样子扎鸡、扎你、扎孙、扎西，那更好的是什么呢？你去扎鸡，你去扎你，你去扎孙，你去扎西，这样子说出去的话更清楚。好，那30个的话，孙九，孙九，孙九，那31，孙九所记，孙九所记，那32怎么说呢？你一定知道，一到10个，32怎么说呢？孙九所你，对，33的话，孙九所孙，对。34，孙就说西是这样子的，这样子下去啊。那40的话，许九，许九，那许九的时候呢，那许九的那个下一个那个许九写记，41的话就是许九写记，这个是许九写记。那喜剧写记，那个42的话呢，喜剧写你，喜剧写孙，喜剧写西，那47的话怎么说呢？喜剧写对，是这样子的。好，那个50个就是俺就狼啊到俺包家小舅舅俺就对俺就
然后呢，我就我记51的话，我就我记两个这样子加也可以。我就那我记我你我孙我是这样子说也可以。我就我记52，我就我你53，我就我孙，我就我西，我就我这样说也可以哦。这样，在下面都知道了。那个60的话，就就，那61的话，就然这不热记，热记，的里面都是热，热记，热你，热松，热西，热啊，热节，你有没有68个热节？那69怎么说呢？热股，对。那70的话，保打下去蹲啊蹲，保加下去就蹲住，蹲住，蹲住是什么呢？70。那蹲住那个71的话，蹲住得记，蹲住得记，得记，得记得你得松得西，这样子算的时候这样子算也可以。得记得你得记得你得松得西，这样子说也可以。那一个数字说的话。阿妈几岁啊？阿妈72，那可以说炖酒得你，炖酒得孙，炖酒得西，这样子说，全部说出来比较清楚。炖酒得孙，好。那80的话呢？解酒，解酒，那解酒81的怎么说呢？解酒加几，解酒加你。解就加松，或者是加鸡、加你、加松、加西、加啊，这样子是加呀，都加高加这个鸡、加鸡、加你、加松、加西，或者是呢，解就加鸡、解就加你、解就加松、解就加西，好，这样子说哦。那个90的话，good 就 good 就，那 good 就那个91呢，good 就。果鸡，那数字的算的时候呢，果鸡、果泥、果松、果西、果啊，对。那一个只有一个说的话，95说的话，果猪、果啊，果猪、果松、果猪、果西、果猪、果啊，果猪、果猪、果猪、果墩、果猪、果鸡是这样子的。那97怎么说呢？想一想，果猪。果丁这样子的，对。97，好。那100怎么说呢？加汤巴，包那个的嘎呀的加是百的意思，100，对。汤巴是只加汤巴的意思哦。那1000的话，就可以说冬季，达到大哪个冬啊？冬季，或者是呢季冬，这个季高加这个季，就是前面说也可以，后面说也可以。比如说这里是写成季冬，或者是冬季、冬你、冬松、冬西。3000的话，没得5000的话，冬啊。7000的话，冬dun那8000的话，冬节是这样子的。那刚刚那个说，冀东、你东、松东、西东啊，都也可以说。那1500的话，冀东啊加1500，冀东啊加，对。那10000的话，TG TG TG TG，那或者是 GT，G 前面说也可以，后面说也这个没差。GT TG TNI TSUM TSTRI TUNA，或者是呢 GT 你 T SUM T 西 T，这样子说也可以。好，那我们的10万的话，那就是문지 문니 문순 문시是这样子的。5万怎么说呢？五万呢？不是50万怎么说呢？50万문아50万문아，对。5万听啊。哦，老师这里真的太难이 아니 dim nolola tubo mombo shi tuji che pento do lagi do ani pe apo do ngara ira ta ra yi
라소 아니데 몽볼라 팬탕 치데 주고 몬자노로 토지 체 제만 제용 다시들레